Harmony Systems 保护中国关键基础设施免受微软中断。近年来，中国在减少对外国技术提供商的依赖方面取得了重大进展。一个值得注意的例子是该国用国内替代品取代外国硬件和系统的运动。这种转变在关键基础设施领域尤为明显。即使在充满挑战的情况下，中国也在寻求确保稳定和安全。2024年7月19日，星期五，全球计算机系统发生大范围停电，导致多个行业中断。根本原因，在 Microsoft Windows 上运行的第三方安全软件，特别是 CrowdStrike Falcon Sensor 的错误更新，大量 Windows 计算机显示臭名昭著的蓝屏死机 SOD 而不是启动。这场意外的事故影响了包括银行、航空公司和广播网络在内的关键服务。英国、澳大利亚、新西兰、印度、日本等国都发生了值得注意的事件。然而，中国基本上没有受到这一技术问题的影响。从航空公司到银行，关键的基础设施部门在中国大陆继续顺利运作，就连北京和上海的国际机场也正常运行。这表明了中国的韧性。中国对最近微软 Windows 当机的相对免疫力，凸显了其远离微软等外国服务提供商的战略举措。政府积极鼓励采用国内解决方案，强调自给自足和安全。这种方法不仅屏蔽了关键基础设施，还最大限度地减少了因依赖外部技术而产生的漏洞。为了防止 Windows 在关键时刻崩溃，中国实施了鸿蒙系统，一种旨在协调操作的硬件、软件和政策的混合体。以下是这些系统对稳定性的贡献。国内替代方案，中国提倡使用国产操作系统，减少外国软件固有漏洞的风险。华为开发的 Harmony OS 鸿蒙 OS 就是这一趋势的例证。本地化解决方案，通过根据中国需求定制软件和硬件，鸿蒙系统增强了兼容性和可靠性。这些解决方案经过精心调整，能够抵御特定的挑战，如需求突然激增或网络攻击。冗余和弹性，鸿蒙系统强调冗余在发生故障时，备份系统随时准备接管。这种冗余确保了关键时刻的连续性，防止了广泛的中断。安全措施，中国的鸿蒙系统包含强大的安全协议，这些包括加密、入侵检测和威胁监控。通过保护关键基础设施，将系统崩溃的风险降至最低。中国积极实现自给自足和采用鸿蒙系统的做法取得了成效。当世界其他地区都在努力应对微软的宕机时，中国的关键基础设施保持稳定。随着其他国家从这个例子中吸取教训，国内解决方案和韧性建设的重要性变得越来越明显。总之，鸿蒙系统是一个保护盾，确保即使在关键时期，中国的基础设施也能保持强大。这证明了中国对技术主权的承诺。